我王山豪这三十年来唔捌饲过你一工，想袂到你竟然阁会替我设想。我想啊，我应该是顶世人烧好香，所以这世人才有这款的福报。哥，你安尼唔对呢？你要做这计划之前，至少找我讨论一下。你看爸，伊是唔爱对我爱，阁减一点啊。爸，家己努力啦，咱兄弟都做伙来照顾伊，阿你爸一定够我欢喜。我感觉我王山豪这世人上大的骄傲成就感，并不是我甲勇士建设扩充变作勇士集团，连都是即马这个时阵。恁两个哦，无需要迄种怀疑的眼光，无唔对，就是即马。你想话，我用个甲我两个后生啊，做伙来讨论未来的事业，然后以后我若是食老退休了，我两个后生佫小钱想要有效果，这就是我王三和这世人上大的成就甲骄傲。那伫个讲哦，迄拍好俩才亲兄弟啊。我看这养生村的计划啊，都恁兄弟啊两个人好好去合作，斗阵去计划。阿哥啊，即马我想讲，恁兄弟啊先把这养生村的计划先放边啊。请替我好好来处理一个有点麻烦的任务。土生，这边哦，你救某这件代志啊，我真正是足感激的。这份温情啊，我记伫个心内啊。以后看你有啥物需要啊，你开嘴，一句话我收听。来，这部件。土生，卖遐尼客气啦。当夫人的平安哦，比啥物拢较重要，应该。我应该走，来，我给你。来来来，好的。其实救夫人这个代志哦，你们肯定辛苦来啦。会当让总裁你这样看中哦，卖讲是救夫人，都正讲是要爱我屠杀一条命，我拢袂喊苦。哦，讲到秘书你啊，真讲义气，真有正义感。我那呢，阮某拄到你，唔着算伊足好运的啊！啊，真正大家都因为互相无了解嘛。啊，富太太的代志，我嘛是叫伊老板骗去啊。啊，伊就讲办的偌干巧啦，啊，伊了偌济啦，害我气甲的。我咪才想讲要替兄弟出头，煞毋知影要到尾啊，是叫我去做歹人呢。啊，真正你是公主甲总裁哦，我真正是罪该万死啦。哎。还是讲哦，既然你讲哦这件代志哦，我顺续啊甲你讲者。之前富泰大楼甲你变面迄个少年的同学啊，即马伫我的公司咧上班呐。啊，若是会用钱，你就发一个面子啦，放一条活路行。啊，这个人情啊，算我欠的 ，OK？ 啊，总裁，这件代志哦，是我较对不起你啦，害总裁你受伤。啊，你若无计较啊，啊，无安尼啦，一杯饮落。进前的代志，就拢准拄煞，好不？哎，我当然袂计较啊！来，哎，是江总裁啊！啊，这个同好的，伊是伫个影视上上班，啊，这么气重伊？无啦，啊，就是啥物做快递咧送货啦，咧基层咧头路尔。重要就是让伊安定落来啦，啊！啊对啦，啊这同好的哦，人较袂听着，啊会安尼走来走去哦，拄拄啊好尔。哇，王总裁，你真好用人哦，安公真准。啊，我们开始做这长照养生村的计划。诶，安尼做是看久长啦，是讲做这养生村嘛需要土地哩无？拄好呢，我有一个目睭有一片足大的土地。啊，拄好嘛，正式开发，用来做迄个养生村的地点啦。
对，讲嘛有影吼，迄地爱有够大地，地点阁爱好，真正是不好找吼。对啦，对啦，对啦，对啦。看时到吼，是甲这个土地小小啊卖予影视集团，还是讲用日购的方式来交换，迄拢好讲啦。只要有我伫个哦来当做保人，我一定会完成总裁你要做这个长照养生村的心愿啦。真好，真正赞！这么有心的收听哦，这条我又搁记起。我讲这长照养生村啊，这个 case 目前是伫个规划阶段，啊，不过我已经甲你算出来，所以我会交代我后生哦，伊将来咧执行的时阵啊，一定爱想着你。无喏，总裁，啊，这么要紧的代志，你赶紧行落来，啊，若无时间去人厂去做，要安怎？嘛有影吼，迄《孙子兵法》咧讲啊，兵贵速不贵久哦，意思讲这抢商机啊，一定要早人一步嘛。啊，若是讲咧拍迄个商业战哦，啊拍到咧长期抗战，就算讲赢嘛是赢到稀咧。啊，是啦是啦是啦，那咧咱是应该马上来甲这个代志悄悄讲讲咧。当然啦、啊，我来讲，其实我早叫负责的人哦，来甲你当面瞧啊。哦，来来，应该来啊啦。啊，爸，我来。哎，对咯，哎，阿爹，我哪来啦？爸，你打电话给我的时阵，我等你跟我讨论长照养生村的代志，都顺手过来。哦，哎，这，哎，这不需要我介绍啦吼，土煞大个啊，正常人爱讲哦，不打不相识嘛，无冤家路窄，唔知对方是不是有着势啦，吼。哎，土仔，讲起来哦，我真正算是碰你好运。因为你，我才有法度跟我这大汉后生啊，小人啊，讲起来你是阮的贵人的哦。无啦，总裁，那是你有福气啦。恭喜恭喜，啊，恁一家安尼团圆哦。多谢大汉，多谢你替我妈解围，我敬你一杯。莫那客气，应该啦。我拄只哦，才甲土师咧讲。这杯若是敲落去了啊，什么弯弯弯弯哦，全部拢无啊！哦，哎，所以郑燕，都在恁即摆用咧讲咧长照养生村的代志。哦，对对对对。这是我跟我爸是开的一间土地开发公司啦，啊，细细间啊尔。啊对哦，即摆哦，阮手头有一块土地，嘛真适合，嘛来开发这个。长照养生村的地点嘛。哦。白生哦，我插一嘴啦。那是土师大要加入长照养生村这个计划，阮万里嘛无是要挡人的财路，我愿意退出。无啦，是安怎退出？欸，我用真久的时间，我才甲你行到这有这个进展呢。啊，你若会讲我你向就要退出啦？啊，不是啦，王总诶。啊，进前哦，可能大家有淡薄误会啦。啊，都毋是讲啦。啊，一杯酒若饮落哦，啊，进前的代志都拢准拄煞。啊，若一杯无够，无三杯，我饮三杯来向你赔罪，好无？第三杯。这是原则问题啦。之前你破坏阮万里的名声，迄条咱会当卖上。也毋过阮万里还佫一个原则，就是袂当甲黑道有任何的牵连。土师大，你是做兄弟的，我看大家是各人踢各人的。卖有够才较好啦。王总诶啊，打社会事哪有啥物会当超诶啦？大家做生意嘛，哪着要甲钱袂滴过咧？是啊，哥，土沙大救过阮妈，
阮欠伊一份人情，敢嫌看我的面子，卖甲伊计较。欠人情，你也当豆豆行啊。你若想要用长照养生村来行，我也无反对啊。啊，不过阮愿意要退出，也无啥物唔对。那会讲无啥物唔对啦？你爱同意，阮永氏集团唔只系要土生的土地，因为你以后要来阮永氏集团做总经理呢。啊，土生要跟阮永氏集团合作，就等于是要跟你合作啊。啊，你即摆若无点头，啊，我拄则甲土生讲的啊，都唔拢假讲的啊。若是要跟乌托的合作，我绝对无可能去接永氏集团总经理这个位置。爸，你是找别人啦？无啦，恁也会当安尼讲啦。诶，长照养生村哦，只是一个计划。啊，不过我甲你爸仔囝是一世人呢，你若当安尼讲，无爱就无爱啦。我当然是以你的意见为主嘛。王总呀，哦，卖阁讲啊，我的原则就是安尼啦。哎，托仔，哎，无要紧啦。啊，阮永氏集团哦，哎，要真侪 case， 大家以后嘛是要有机会用个合作。无少遮尔着急，赶紧讲，着定个即条啦，好不好？啊，哪有啦？我看应该是洪总哦，对我真有意见啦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我同爱家了，恁爸加啉酒，我先告辞啊。哎，哎，总裁，免送啦，我家行就好。啊。哎、欸，讲真诶，咱是配合得真好诶。我就是哦，我有这个土菜啊，你把咱这长照养生村的计划啊，啊那无一只土菜大安尼收过来收过去，规个计划哦，嘛拢乱了了遐着。哎，一龙，你这乌面诶，唱了袂歹呢哈。啊，我只是讲出事实啦，伊压着阮万里，我是绝对无可能给这款人有机会啦。啊，不过这款的小林袂得得势啊！啊啊，那好势，我来安打就好啊啦。我生存出那一只土杀的，绝对跳袂出我个好好一捆啊！来。